嗨，亲爱的书友们，欢迎来到书海时光，一个为你每日推荐好书的心灵驿站。赶快关注我们，一起畅游书海，让阅读点亮每一天的精彩。大家好，今天我要给大家推荐一本极具影响力的书《疯传》，让你的产品、思想、行为像病毒一样入侵。这本书的作者是乔纳·伯杰 （Jonah Berger），他是宾夕法尼亚大学沃顿商学院的市场营销学教授，在市场营销领域有着卓越的成就和深入的研究。我们生活在一个信息爆炸的时代，每天都有无数的产品、思想、行为试图吸引我们的注意力，但真正能够像病毒一样迅速传播开来，并深深扎根于我们脑海中的却寥寥无几。那么，究竟是怎么让一些事物能够脱颖而出，成为人们口口相传的热点呢？《疯传》这本书就为我们揭开了这个秘密。这本书的价值不可估量，它就像是一把神奇的钥匙，能够打开通往成功传播的大门。无论你是企业家，想要让自己的产品畅销无阻，还是社会活动家，希望自己的理念能够改变世界，亦或是普通人，渴望在社交场合中成为焦点，这本书都能为你提供切实可行的方法和深刻的洞察。它可以让你了解那些看似神秘莫测的传播现象背后的规律，从而让你有能力去创造属于自己的疯传奇迹。说到这里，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，你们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有些视频能够在短短数小时内就获得数百万的点击量，而有些精心制作的内容却无人问津呢？又或者，为什么某些品牌能够迅速崛起，成为家喻户晓的名字，而其他一些品牌却始终默默无闻？让我们带着这个问题，一起走进疯传的世界，去探寻其中的奥秘。1. 社交货币 （Social Currency）。社交货币这个概念是疯传的核心理念之一，它指的是人们倾向于分享那些让他们自己看起来更优秀、更聪明、更有趣或者更酷的信息。就像货币可以用来交易一样，社交货币可以用来在社交场合中购买关注、尊重和认同。人们在社交互动中都有一种内在的动机，那就是希望自己能够给他人留下良好的印象，而分享有价值、有趣或者独特的信息，就是一种有效的途径。从心理学角度来看，人类是社会性动物，我们的行为在很大程度上受到社会关系的影响。我们渴望融入群体，获得他人的认可和赞赏。当我们分享一些能够提升我们社交形象的内容时，我们实际上是在向他人展示自己的价值。例如，当我们分享一篇深度好文或者一个令人惊叹的发现时，我们希望别人会认为我们是有见识、有思想的人。这种心理驱动着我们去寻找那些可以作为社交货币的信息，并积极地传播它们。书中提到，人们喜欢分享，因为他们会从中获得社交好处。这种社交好处可以是来自朋友的赞赏，也可以是提升自己在社交圈子中的地位，创造独特性，设计出与众不同的产品或内容，使其具有独特的特点。比如，苹果公司的产品以其独特的设计和创新的功能而闻名。当人们使用苹果产品时，他们会觉得自己在使用一种与众不同的、代表高端科技的产品，这本身就是一种社交货币。提供有价值的信息，无论是行业内的专业知识，还是一些实用的生活小窍门，都可以作为社交货币。例如，一些科普博主通过分享科学知识，让读者在了解世界的同时，也获得了向他人传播这些知识的资本。制造惊喜和悬念，人们总是对新鲜事物和未知领域充满好奇。如果你能制造出一些令人惊喜或者充满悬念的内容，就会激发人们分享的欲望。比如，一些悬疑小说或者解谜类游戏，常常会引发人们的热烈讨论和传播。好处：提高品牌知名度。当人们将你的产品或内容作为社交货币进行传播时，你的品牌就会在更广泛的范围内被人们所知晓。例如，一些网红餐厅通过独特的菜品和用餐体验，吸引顾客在社交媒体上分享，从而迅速走红，增强用户忠诚度。当用户觉得你的产品或内容能够为他们带来社交好处时，他们会更加忠诚于你的品牌。他们会持续关注你的动态，并积极地向他人推荐。降低营销成本。通过社交货币的传播，你的营销信息可以像病毒一样在人群中扩散，而不需要花费大量的广告费用。2. 诱因 Triggers。 诱因是指那些能够促使人们想起你的产品或思想的相关因素，它就像是一个提醒器，在特定的场景或时刻，将你的产品或思想植入到人们的脑海中。生活中充满了各种各样的诱因，它们可以是视觉上的、听觉上的，也可以是味觉、嗅觉或者触觉上的。例如，看到一个红色的包装盒，我们可能会立刻想到某个知名品牌；听到一段熟悉的旋律，我们可能会想起一部经典的电影。人类的记忆是联想式的，当我们接触到某个事物时，会自动地联想到与之相关的其他事物。这种联想机制是诱因发挥作用的基础。书中指出，诱因是传播的关键，它能让你的产品或思想时刻出现在人们心中。一个有效的诱因可以增加产品或思想被提及的频率，从而提高其传播的可能性。例如，马斯巧克力豆与停下来，享受这一刻的广告语以及人们在休闲时刻的场景相关联。当人们在休闲时看到巧克力豆，
就会产生一种想要享用的冲动，这就是诱因在起作用。寻找合适的场景关联，分析你的产品或思想适合在哪些场景中使用或出现，然后将它们与这些场景进行关联。例如，运动饮料品牌可以将产品与运动场景、健身活动等关联起来，在运动场所投放广告，或者赞助体育赛事。利用文化符号，文化符号具有强大的联想力量，可以作为诱因。例如，在中国，红包是春节期间的重要文化符号，一些商家可以利用红包的形式进行营销活动，将自己的产品与红包文化相结合，在春节期间吸引消费者的注意，创造独特的品牌标识，设计一个醒目且易于联想的品牌标识，使其能够在各种场合中成为诱因。例如，可口可乐的经典瓶身设计，无论是在超市货架上，还是在广告画面中，都能迅速吸引人们的目光，并让人联想到可口可乐品牌。好处：提高品牌曝光度。通过有效的诱因设置，你的品牌可以在人们日常生活中频繁出现，增加品牌的曝光度。例如，一些快餐连锁店在机场、火车站等交通枢纽设置门店，利用人们在出行时的饮食需求作为诱因，吸引顾客。强化品牌形象。当人们不断地在特定场景中联想到你的品牌时，品牌形象就会在他们的心中得到强化。例如，提到安全汽车，人们就会想到沃尔沃，这是因为沃尔沃长期以来与安全相关的营销策略和诱因设置，促进销售转化。当诱因触发了人们的购买欲望时，就更容易促成销售。例如，在超市中，将巧克力与咖啡等商品摆放在一起，利用咖啡爱好者购买咖啡时对巧克力的需求作为诱因，提高巧克力的销量。3. 情绪 emotion。 情绪是传播的强大驱动力，能够激发人们强烈情绪反应的内容，往往更容易被传播开来。无论是积极的情绪，如喜悦、兴奋、感动，还是消极的情绪，如愤怒、恐惧、悲伤，都能在一定程度上影响人们的传播行为。书中强调，当你关注情绪时，你便抓住了人们的心，那些能够触动人们内心深处的情感弦的内容，更容易在人群中引起共鸣，并引发传播。情绪具有感染性，当我们感受到某种情绪时，会倾向于将这种情绪传递给周围的人。同时，情绪也会影响我们的认知和行为。当我们处于强烈的情绪状态时，会更容易记住与之相关的信息，并更有可能采取行动。例如，当我们看到一篇感人至深的文章时，我们会被其中的情感所打动，这种情感会促使我们想要与他人分享这份感动，而且在分享的过程中，我们也会将这种情感传递给其他人。书中提到，情绪驱动人们的行为，而传播是行为的一种。这种情绪驱动的传播机制，可以解释为什么一些充满情感色彩的广告、故事或者视频能够迅速走红。挖掘情感主题，寻找能够引发人们情感共鸣的主题。例如，公益广告常常以关爱弱势群体、保护环境等为主题，通过触动人们的同情心、责任感等情感，来达到传播公益理念的目的。讲述情感故事，用故事的形式来传达产品或思想，让故事充满情感元素。比如，一些品牌会讲述品牌创始人的奋斗历程，或者品牌与顾客之间的感人故事，以此来吸引消费者，并与他们建立情感联系。利用情感化的语言和视觉元素，在文案创作和广告设计中，使用富有情感色彩的语言和视觉元素，例如使用温暖的色调、柔和的线条、感人的音乐等，来营造出一种特定的情感氛围。好处：增强传播效果。当内容能够激发人们的情绪时，它就更容易被传播开来。例如，一些网络流行语或者表情包，常常是因为它们能够恰当地表达人们的某种情绪，而被广泛传播。建立情感连接，通过情绪的传播，可以与受众建立更深的情感连接。这种情感连接可以提高用户对品牌或思想的认同感和忠诚度。例如，一些粉丝群体对明星或者品牌有着深厚的情感，这种情感会促使他们积极参与到传播和推广活动中，引发行动。强烈的情绪反应可以促使人们采取行动。例如，一些募捐活动通过讲述受助者的悲惨故事，激发人们的同情心，从而促使人们慷慨解囊。4. 公共性 publicity。 公共性指的是产品的可视性，即人们能否在公共场合看到其他人的使用情况。具有高公共性的产品更容易被人们所关注和模仿，从而促进传播。在生活中，我们常常会受到他人行为的影响，看到别人使用某个产品或者参与某个活动，我们可能会产生想要尝试的欲望。这种现象在心理学中被称为社会认同。人类是社会性动物，我们的行为在很大程度上受到社会环境的影响。当我们看到他人使用某个产品时，我们会认为这是一种普遍的行为，从而更有可能去尝试。书中指出，构建可视化的传播内容，让人们看到这种可视化的传播可以借助他人的行为来传递信息。例如，当我们在街上看到很多人穿着某个品牌的服装时，我们可能会对这个品牌产生兴趣，并考虑购买。此外，公共性还可以通过一些标志性的行为或者物品来体现。
例如，一些品牌会设计出独特的标志或者口号，让人们在使用产品时能够展示出来，从而增加产品的公共性。设计显眼的产品外观，使产品的外观能够吸引人们的注意力。例如，一些运动品牌会推出色彩鲜艳、设计独特的运动鞋，让人们在运动场上能够脱颖而出。创造标志性行为，鼓励用户在使用产品时采取一些标志性的行为。例如，一些饮料品牌会倡导人们在社交场合中用特定的方式打开瓶盖，以此来增加产品的公共性。利用社交媒体展示，鼓励用户将使用产品的过程分享到社交媒体上。例如，一些旅游品牌会邀请用户分享他们的旅行照片，并在照片中展示品牌标识，以此来提高品牌的公共性。好处：扩大品牌影响力。当产品的公共性增强时，会有更多的人看到它，从而扩大品牌的影响力。例如，一些知名品牌通过在热门影视剧或者综艺节目中植入产品，来提高产品的公共性，进而提升品牌知名度。促进用户参与。高公共性的产品可以吸引用户参与其中。例如，一些品牌会举办一些具有公共性的活动，如快闪店、主题展览等，让用户能够亲身体验产品，并与其他用户互动。引发模仿行为。当人们看到他人使用某个产品时，可能会产生模仿的欲望。例如，一些时尚潮流品牌通过在社交媒体上展示时尚达人的穿搭，来吸引粉丝模仿，从而促进产品的传播。5. 实用价值 Practical Value。 实用价值是指产品或思想能够为人们提供实际的帮助和价值。人们总是倾向于分享那些对他们有用的信息，因为这可以让他们在帮助他人的同时，也展示自己的价值。生活中充满了各种各样具有实用价值的信息，例如一些生活小窍门、理财建议、健康知识等。这些信息往往能够引起人们的关注，并被广泛传播。从经济学角度来看，人们在获取信息时会考虑其成本和收益。当信息具有较高的实用价值时，其收益大于成本，人们更愿意去分享。书中提到，人们喜欢传递实用的信息，因为它能帮助他人。这种帮助他人的动机是实用价值传播的动力。例如，当我们发现一个有效的减肥方法时，我们会想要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因为这样可以帮助他们实现减肥目标。此外，实用价值还可以通过一些具体的数字、指标或者案例来体现。例如，一些产品广告会列出产品的具体功效、参数等，让消费者能够清晰地了解产品的实用价值。提供有价值的信息，在产品宣传中突出产品的实用价值。例如，一些保健品广告会详细介绍产品的成分、功效等，让消费者能够了解产品的实际作用。分享实用技巧，在内容创作中分享一些实用的技巧和方法。例如，一些科技博主会分享一些手机使用技巧、软件推荐等，让读者能够从中受益。展示用户案例，通过展示用户的使用案例来体现产品的实用价值。例如，一些家装品牌会展示一些用户的装修案例，让潜在顾客能够看到产品的实际效果。好处：提高用户满意度。当用户觉得产品或思想具有实用价值时，他们会更加满意。例如，一些用户购买了具有实用价值的产品后，会对产品进行积极的评价，并推荐给其他人。促进口碑传播。具有实用价值的信息更容易被人们口口相传。例如，一些口碑好的餐厅，常常是因为其菜品具有较高的实用价值，如口味好、分量足、价格实惠等。增强品牌忠诚度。当用户从产品或思想中获得实用价值时，他们会更加忠诚于品牌。例如，一些用户长期使用某个品牌的护肤品，是因为他们觉得该品牌的产品能够有效地改善他们的皮肤状况。6. 故事 Start with。 故事是传播的载体，它能够将产品或思想融入到一个生动的情节中，让人们更容易接受和记忆。一个好的故事可以像磁铁一样吸引人们的注意力，并激发他们的传播欲望。故事可以是一个虚构的、充满想象力的情节，也可以是一个真实的、感人至深的事件。无论哪种形式，只要它能够引起人们的共鸣，就能够有效地传播产品或思想。故事具有强大的叙事力量，它能够将抽象的概念转化为具体的形象，并通过情节的发展来吸引人们的注意力。人类天生对故事有着浓厚的兴趣，我们从小就喜欢听故事。书中指出，故事是传播的血液，故事中的情节、人物和情感可以引发人们的情感共鸣，从而促进传播。例如，一些经典的童话故事，如白雪公主、灰姑娘等，之所以能够流传至今，是因为它们能够触动人们的心灵。此外，故事还可以通过一些象征性的元素或者隐喻来传达产品或思想。例如，一些品牌会将自己的品牌理念融入到故事中，通过故事来传递品牌价值观。创作精彩的故事内容，设计一个引人入胜的故事情节，塑造鲜明的人物形象。例如，一些品牌会邀请知名作家或者编剧来创作品牌故事，以此来吸引消费者的注意。融入产品或思想，将产品或思想巧妙地融入到故事中。例如，一些广告片会以故事的形式来展示产品的特点和使用场景，
让观众在欣赏故事的同时，也了解了产品。利用多媒体手段传播，通过视频、图片、文字等多种形式来传播故事。例如，一些网络剧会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一些精彩片段、幕后花絮等，以此来吸引观众的注意，并传播故事。好处：增强记忆度，故事能够让人印象深刻。例如，一些经典的广告语常常是来自于一个精彩的故事，因为故事让人记住了产品。引发情感共鸣，故事可以引发人们的情感共鸣，从而促进传播。例如，一些感人的广告故事常常会引发人们的热烈讨论和传播。传递品牌价值观，通过故事可以有效地传递品牌价值观。例如，一些品牌通过讲述品牌历史、文化等故事来塑造品牌形象，让消费者能够了解品牌的核心价值观。总而言之，《疯传》这本书为我们揭示了传播的奥秘，涵盖了社交货币、诱因、情绪、公共性、实用价值和故事这6大核心要素。这些要素相互交织，共同作用，构成了一个完整的传播体系。这本书的价值不仅仅在于理论上的阐述，更在于它为我们提供了一套切实可行的实践指南。通过学习书中的方法，我们可以将产品、思想或者行为打造成像病毒一样具有传播力的爆款。我们可以用社交货币来吸引人们的关注，利用诱因让产品时刻出现在人们心中，激发情绪来驱动传播，增强公共性来扩大影响力，突出实用价值来赢得用户青睐，用故事来承载和传播产品或思想。朋友们，让我们行动起来吧！阅读疯传，并将书中的习惯运用到我们的生活和工作中。相信我，当你掌握了这些传播的秘诀后，你将会在这个信息泛滥的时代中脱颖而出，创造出属于自己的传播奇迹。无论你是想要推广一个产品，还是传播一种思想，亦或是改变人们的行为，这本书都将是你不可或缺的指南。记住，传播的力量是无穷的，而疯传就是那把开启传播之门的钥匙。让我们一起踏上这趟传播之旅，去影响和改变这个世界。最后，我想用一句话来激励大家：不要等待机会，而要创造机会。疯传将帮助你创造属于你的传播机会。希望大家都能够从这本书中汲取力量，成为传播的高手。谢谢大家。